近期，甘肃省天水伏羲庙明代古建先天殿后檐下此前未被发掘的彩绘，吸引了国内诸多专家学者的关注，并引起广泛讨论。有专家经研究认定，这些彩绘是距今500年前明代人绘制的《山海经》神兽图，但对于这些精美彩绘的动物原型尚无明确定论。始建于明代的天水伏羲庙是中国规模最宏大、保存最完整的纪念上古三皇之一伏羲氏的明代建筑群。甘肃省天水市博物馆文博馆员严鹏飞向记者介绍，山海经神兽用在建筑上，这是中国彩绘古建上罕见的，对当今研究意义非凡。之所以能完整保留，也源于榫卯结构的建筑特点以及所在位置恰巧能够挡住太阳暴晒，这也再现了500年前的神兽审美观。500年来呢，它经历了离次的大的地震或自然灾害呢，仍然完好无损呢，在归于它的建筑的这个中国榫卯结构和这个木质构建的这个比较扎实。这是实际上它的这个彩绘呢，是这个所有这个伏羲庙建筑的一个主要特点。它这个由于它的这个矿物原料或者一些绘画的这个位置呢，比较奇特，所以呢完整的保存下来了。500年前的人呢理解《山海经》的神兽呢是这个样子，但是现在咱们漫画上的这个所有《山海经》的这个样子，《山海经》神兽的样子呢，是不是这一个样子？就是不同年代的人呢对不同年代的这个神兽呢有不同的意思审美观。《山海经》为什么用在建筑上？为什么用在伏羲庙上？这目前还是一个谜。为什么选择是从400多个神兽里面选择了20个神兽，这个呢咱们还要下一步进行研究。天水市伏羲学院教务部主任王来全向记者表示，山海经是中国记载神话最多的一部奇书，也是一部百科全书，具有非凡文献价值。而天水伏羲庙发现的山海经神兽图完整地反映了500年前明代人对其的认知。那么山海经呢，它是一共有17卷，三卷是山经，那么14卷是海经。它在古代的人们的生活当中，它记载了人文、历史、文化、习俗和以及我们想要平时应用的一些内容。那么伏羲庙里面的这个山海经内容，它主要就是传递给人们的一种文化信息和古代人们的这个思想思维的方式，也就是传统文化的传递。最后，王来全认为，伏羲庙出现的20多幅《山海经》神兽图与伏羲文化有关。此前，人们都关注伏羲庙的保护、伏羲文化的传承，对这些彩绘常常被忽视。此次发现对《山海经》从古至今的认识将更加全面。更多精彩尽在中国新闻网客户端。